早餐卖包子，带着睡眼朦胧，又不得不匆忙的按时进店。由于四季温度的变化，我们常常会碰见发面要么发过了，要么没发旺。那怎么办呢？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？干货全拿走，开店就赚钱。大家好，我是评论王老师，咱今就讲一讲速冻包子。提前货发面，速冻包子的发面和现包包子的发面还略有不同。今我用到的面粉是六星的中筋面粉，三种粉料，酵母粉、泡打粉、白糖，直观的看量稍微大一些，必须配合以猪油、豆油，一碗30多度的温水。首先面粉中加入粉料，上手搅拌均匀，再加入两种油，再次搅拌搓拌均匀。今天我们为什么要选择六星面粉呢？你看，我今天不光加猪油，还加了豆油了。因为豆油它会影响包子的白度，所以我们就要选择面粉本身的白度高一些的面粉，这样我们蒸熟的成品包子依然还是那么白。然后我们分次加入温水，正常或发面，温水加完搓拌成这样的状态，然后挤压成团。速冻包子的发面，你看整体它要偏硬一些，这样包成的包子才有立体感，不塌陷。和好的发面揉得光光的，摸着特别细腻，特别润。保鲜膜封闭好，天凉找一个暖和的地放着，发得快。发面发上了，接下来调配一个肉馅，新鲜的五花肉末，调入盐、味精、胡椒粉、13香，增加一个料香味，一品鲜酱油提提鲜，双手抓拌，调料和肉抓匀了，分次加入生姜、花椒水，继续抓拌。抓拌的同时，顺着一个方向搅动起来，搅一搅，摔一摔，让肉末充分的吃进水，这样肉馅的口感才嫩。吃足水后，加入香料油，封住每一粒肉末，水不吸出。你看，拌好的肉末嫩嫩的、润润的，切好的葱花随包随拌。你看，面也发旺了，体积上看增大了2-3倍。撕开你看，均匀的网状，中团面的状态都是一模一样的。速冻包子面就应该发到这种状态，然后揉面排气，把面揉光。这一步面揉得越光，蒸出来的包子看着越白。出剂子，大小要均匀，生意才公平。拿一个面剂子，上手先压开，上擀杖擀皮儿，擀到边薄心厚，正常上馅，正常包包子，就这么整整齐齐的捏过去。接着把口一定要收严实了，把多余的面头揪掉，整整齐齐的摆在平盘里，保鲜膜封闭。到这一步，千万不敢直接进冰箱冷冻，一定要做到二次醒发。到这里你也看明白了，早上不用起得那么早，不用担心进店后发面发到旺与不旺，只要咱逮空了就开始做，这样咱就省心省功夫多了。包好的包子在平盘里二次醒发了，你看比刚才的体积增大了一些，这样直接进冰箱冷冻，经过速冻，你看冻得硬邦邦。打开保鲜膜，你看保鲜膜都结了薄薄一层冰，包子都冻结实了，你看冻得像小时候吃的那个冰棍一样，拿手里两个碰一碰，听听声音。上笼，开水上锅，上气后计时15分钟，歇到不要关火，打开笼盖，你看每一个包子白白胖胖的，卸笼。刚出笼的速冻包子，每一个光光的、白白的、胖嘟嘟的，上手压一压、捏一捏，还是那么暄软、那么蓬松。撕开一个看一下，你看皮儿也有均匀的气孔状，就说明它不死不硬。这咱们的速冻包子制作完成。
今天的教学就到这里，关注我们，学习更多专业的小吃创业技术，咱们下节课见。大家好，有一个好消息要通知大家，我们正在 YouTube 上推出一个全新的会员专享视频业务，叫做品诺餐创云课堂。在这里您将学到更为专业的详尽的餐饮小吃技术，会员专享视频全都是以开店为出发点，所有食材都是精确到克的，操作流程清晰准确，包含设备采购和开店指导，这些都是我们培训了上万名学员总结出来的精华。因为我们之前发布的视频都是偏家常偏基础的做法，如果大家想学习更专业更系统的餐饮小吃技术，欢迎大家订阅我们的会员专享视频，每周更新一期。最后感谢大家一直以来对我们的关注， Thank you。